大家好，本视频将给你演示如何从零开始快速上手 ChatGPT API。看完本视频，你将会了解到，通过使用官方 API， 只需要不到10行代码，就可以拥有强大的 ChatGPT。快来体验一下，看看如何让它为你更好的服务，甚至利用它来让你躺着挣钱。好的，我们马上开始。OpenAI 于3月1日正式公开了其 ChatGPT 的 API， 使用它，开发人员可以将 ChatGPT 强大的功能集成到自己的应用程序和服务中。那这次公开的模型叫做 GPT 3.5 Turbo。根据 OpenAI 的说法，这个模型它比 ChatGPT GPT 3.5 更快、更准确，也更加强大，并且其使用的费用也比以前的模型更加便宜。100万的 token 只需要2美元，它是以前版本的1/10。今天我们的介绍共分为以下几步：第一是配置 Python 的环境，第二是安装 OpenAI 开发库，第三是创建 OpenAI 的 API Key， 第4步是 API 调用代码实例以及介绍，第5步与 ChatGPT 的对比。好，首先第一步 Python 环境的安装。Python 环境的安装，本视频就不做详细介绍了。我使用的是基于 Conda 的运行环境。这里我给出了基于 Conda 的安装步骤。如果你不清楚如何安装的话可以参考我备注里给出的相关视频。第二步是安装 OpenAI 库。安装 OpenAI 这一步非常简单，我们也只需要把这个代码拷贝过来，执行一下。好，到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安装成功了。第3步，创建 OpenAI API Key。要访问 OpenAI 的 API 需要创建一个 OpenAI 的 API Key。创建方法如下：首先我们需要点击这个链接，这个网址我会放在视频的备注里面。然后登录账号，如果你没有注册过需要首先进行注册。登录后点击这里的 Personal， 然后点击 View API Keys， 点击 Create New Secret Key， 然后点击这里的拷贝，并记得把它保存好。下面我们就可以在 Linux 环境下通过 Export 命令来设置环境变量。当然了，你也可以直接将这个 key 写到 Python 的程序里面。好的，到这里我们的 API key 就设置完成了。第4步 API 调用代码实例以及介绍。OpenAI 网站上有调用 API 的例子，我们直接拷贝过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程序那最上面import OpenAI 的库文件。那这个例子会自动的读取刚才我们设置的环境变量中的 API Key。接下来是 API 调用的部分。首先是指定模型是 GPT 3.5 Turbo。Messages 中有3个 role。第一个 System 是用来指定此次对话的应用场景。比如说这个例子当中是说系统的身份是个助手。Users 是指的用户，用来传输我们要输入的文本。Assistant 指的是 ChatGPT， 它对应的内容是 ChatGPT 生成的回答。这里的这些输入是要将这些对话也作为输入送给 API。那么它在生成新的回答时就会考虑这些对话的历史记录。然后为了打印返回的信息我们需要为这个调用函数添加一个对象，并在下面添加打印输出返回数据的代码。最后再增加一行，用来打印返回的结果。我们保存并执行这个程序。好，执行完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儿打印出了它返回的数据。返回的答案是在这里的 content 后面的部分。另外这里是有一个 total token。这个 total tokens 它是计费的依据，也就是每100万个 token 的花费是2美元。这里需要注意一点， tokens 与单词的意思是不一样的。在英语上一个 token 要比一个单词要短。据说ChatGPT 的一个 token 相当于 0.75 个单词。
比如说 ChatGPT is great， 它对应呢一共有6个 token。除了这些基本的参数你还可以尝试其他的一些参数，这个呢都在官方的网站上都有介绍。比如说这里有个 n 的参数，n 默认是1，也就是呢只返回1个答案，设置为50，它就会返回5个候选答案。这里需要注意的是这个 n 不要设置太大了，否则就会增加你的使用费用。第二个参数是这个 max tokens。这个 max tokens 呢，它是用来设置每一次返回的最大输出的 token 数量。这个 ChatGPT 的模型呢，它最大可以支持到4096。比如说这里我们设置为5以后呢，它只输出了2个单词，那这2个单词呢，其实就对应着5个 token。其他还有一些参数可以参考官方文档。最后我们将 ChatGPT 的 Web 版与 API 的返回结果进行一个简单的对比。这里我们来用中文问几个问题。第一个是翻译问题，这边呢是 API 返回的结果，这里是 ChatGPT Web 版返回的答案。我们可以看到，虽然翻译的并不完全一样，但都是正确的。第二个，我们分别让他们写一个 Python 程序，将一个 Wave 文件切分为相等的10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PI 的反应速度是非常快的，基本上是几秒钟就生成完成了。ChatGPT 网页版的表现呢，就更像说话一样，感觉是一边产生一边输出，并且它们2个实现的方法呢是不一样的。我们重新让 API 版再生成几次，速度还是一如既往的非常快啊。但是每次产生的程序也是不一样的。大体看了一下，并不是每一次都是正确的。我们知道 ChatGPT 网页版呢也经常出现就是程序写的错误的问题。通过这个简单的对比很难说谁好谁差。从反应速度上来说 ，API 的反应速度要远远快于这个 ChatGPT 的网页版。当然，我现在用的 ChatGPT 的网页版，它是个免费的版本，收费的版本是不是可能会更快一些？我想过几天应该就会有更多的评价和对比结果就会出来。好的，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此结束。怎么样，是不是很简单？赶快来试试吧。